接着就下接接连这一个，对，那过它next header 就是说等于我们过去是用 fragmentation 啊，就在 IP4 里面 fragmentation 就是哎不到哈，我把它切一个，那下一个呢？那这里它直接告诉你啊，下一个在我现在要装这些 data 就摆不下了，那下面一个 data 是在哪里？直接告诉你 next header， 对，就是好，那哪一些东西是从 IPv4 里面拿掉的呢？或加上去的呢？拿掉这个很重要哈，拿掉了一个东西，拿掉 checksum 我们在事实上在前面在 transport layer 里面就有谈到 checksum 嘛，对不对？那然后在那个好像作业里面也有了哈，然后在data link layer 哈，如果我们从下面看 data link layer 里面，大概都有设计 checksum， 在比较所谓古老一点的这个。protocol 里面它大概都有 checksum 什么 checksum 就是把我 header 的某一些东西好把它加起来好，然后或者做 once complement 啊，然后来 check 一下好，跟我送出去的时候做一个这个运算，做一个运算以后呢，网络里面常常会用这个这一类的好，那做 checksum 是比较简单的好，上 checksum 只是加了，那等一下我们后面还会再看这个 CRC 啊，还有好多种做法了好，对，我做一些运算，然后运算完的结果呢，把它同样的存在 header 里面，那接收的人呢，同样的照你的规矩再做一个运算，然后再跟那个 check 一下啊，你摆在 header 里面呢，跟你运算的结果跟我接收的那一端运算的结果是不是一样的？如果是一样的呢，表示你这个资料在传输的过程里面呢，可能没有动过哈。如果是不一样的话呢，就代表说传输的过程当中可能发生什么意外了，或者是被hacker 改了，或者是这个讯号这个发生什么样的错误了，所以就不一样了。所以 checksum 是一个过去早期哈，就基本上早期 pro 通通都有了哈，其实早期也没有多早了，在网络世界里面，那用来 check 多一个栏位，然后 check 说我的资料从送出端送出以后到接收端有没有被更改过，有没有发生什么意外的一个这种方法。那 IPv6 呢，他把 checksum 给拿掉了，他不用 checksum， 那其实有很多新的 protocol 都不用 checksum， 那比较新的在光纤在 optical fiber 的相关 protocol 他通通拿掉。那为什么拿掉？因为他这个只是 check 通常都是说 check 安全的，这不是，对不起 check 可靠的，上次有讲安全跟可靠的不同，这个大概是通常是 check 这个可靠可不可靠。那可是在过去的话，在过去的那些传输技术通常比较不可靠啊，通常很多杂讯啊，很多一个这个传输的那个线啊，线材的制造啊或等等，比较这个水平比较差一点啊，就是比较容易有杂讯，有容易受到干扰，所以那个讯号常常会需要再 check， 然后要修正啊等等，要重传这些。那现在光纤啊，现在的骨干网络通常都比较可靠了。可靠以后你再花力气好再去做这种就是在 client 端 server 端我到再花一些运算时间再加加减减或者再经过一个运算再来做这些东西，那就划不来了，对，那你要浪费时间来浪费频宽嘛，所以在比较新的 protocol 里面呢，这 checksum 都拿掉了，因为对安全而言它也没什么意义，因为为什么也可以改的吧，就如果是 hacker 的话要改的都可以改，因为它这是一个完全它这没有，只要网络上只要没有经过加密的东西，全部都可以改啊。那经过加密的还可以破解啊。那这个没有经过加密的，全部都可以看，全部都可以改，没有一个不可以看、不可以改。所以这种东西对安全上来讲是完全没有用。那对可靠度来讲，我们现在的传输又已经非常的可靠，相对过去非常可靠了。所以这个checksum这个在 IPv6 里面就没有了啊。所以这个逻辑你大概了解一下哈。那再来在你接 checksum 每一个 hop 每跳一次它都要算一下，那你可以想想看有那么多的这个 data grant， 那每一个人都来做这件事情的话，那 router 真的很累， router 多做 router 已经很累了，它每一个 data grant 它都要 check， 那它多做那么多事情，在每一个 router 每一个人都做，那所以拿掉是合理的了。那其他的话它这个如果你有其他的这些讯息啊，多的讯息也可以放 next header 啊，这个是过去没有，那现在就增加弹性了。这个摆不下或摆有其他的放在这 next header， 我下面接着另外一个 header，
格式有一点点不一样啊，这我们这里不看，主要黑的长相是这个样子，Diagram长相这个样子。然后呢，Control Message ICMP 它有 video， 事实上还有好几个东西都有 video 啊，尤其是 ICMP 的哈，它有ICMP 的 video 啊的版本出来啊，然后对 Multicast 啊 Group Management 有做特别的处理。那我们Multicast 应该是留到下个礼拜才会谈到 Multicast 的 routing， Multicast 的 routing 不太一样，上次我们好像 有稍微提过啊，这个Multicast 跟 Broadcast 这两样东西都非常伤频宽的啊，对对，它有大量的频宽啊。那这个我们到最后 routing 的最后一部分，我们会谈 Multicast 的 routing 要怎么做了哈。基本上也是跟资料结构有关啊，这个。好，那接下来我们在结束这 IPv6 之前哈，有一个算蛮重要的技术哈，也不只是用在 IPv6、IPv6， 就是。我们有讲过很多次哈，这个在 Internet 上哈，目前或者现在网络里面呢，或者是现在的这个人类的世界里面哈，很少有机会让你砍掉重练的哈，除非是战争呢，或什么哈，这个其实很好玩哈，我大学之所以会我们班的大学的同学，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同学知不知道，我以前不是念资讯的哈，我所有的同学之所以会转系哈，大概都我以前是念造船系，这个系现在已经不在了，台大他已经把它改名叫工程科学系了哈，那因为那时候十大建设嘛哈，那这个所以那大家很高兴的进去了哈，那然后哇那个必修学分好多哈，我们把土木电机机械。然后还有资讯的必修课，几乎我们全部都要修，都没学好就是哈。那可是，一进去的时候，这个只有大一的一堂课哈，叫概论哈，就跟计算机概论一样，有造船工业概论。那里面一看到，大家都快脸都快绿了，说这个造船工业哈，在历史上哈几千年来，它只有在什么时候会比较好？大部分时候都是属于夕阳工业，只有在某些状况之下它才会。它才会变成一个很好的工业，在什么状况之下？战争过后啊，就是说，因为船的寿命都很长，而很贵的啊，都一艘船造下来以后都可以50年或甚至到100年，都是很大的船啊。那不打仗的话哈，大家都是撑着就可以用了、啊、那所以大家赶快，所以你要砍掉重练啊，才会重来，才有新的东西有机会啊。那。Internet 网络都一样，像这个，像纽约现在，像地铁是一个机会，地铁全部被水淹了，有那么多老鼠在里面，几百万只老鼠在那个里面，那这个，它有机会重新，我们新的东西都是好，都比较好嘛，像台北的地铁就规定食物不能带进去啊，都什么都捷运不能带进去，所以它老鼠会比较少，比较这个，只要新的都比较容易哈。那中国大陆建更好一些哈，它速度又快又这个。这上海一下子这地铁网隔一阵子不去就不会搭，你们有学长来，他在上海待了10年，他地铁常常不会搭，很多地方都从来没有去过，要靠自己要去做 routing， 因为他那个地铁网越来越复杂了，那很快一下多一条线又多一条线，我从这里到那里，如果你隔了一两年没有去，以前是坐这条线这样转车的，现在怎么又不一样了，所以那个这个新的话就很快，那你旧的话你要把它这个你要慢慢 evolve 就比较慢，所以现在我要谈的这个从 IPv4 到 IPv6， 我没有办法把全世界的 router 或者所有全世界的重新我们一夜之间革命成功改掉，不可能。对，那所以这个怎么样从 IPv4 转到 IPv6 呢？有一些方法，那这届主要介绍一种，所以 No Flag Day 哈，什么叫 Flag Day？ 武昌起义，全部换旗子哈，就是这个就 Flag Day 了，就这个全部我们把旗子全部换，没有这种 Flag Day 的哈。那怎么办呢？我这两个要并存哈，实际上面就是并存嘛哈。那两个方法，一个 dual stack approach， 一个是 tunneling approach。dual stack 的我们这里介绍比较大家常用的叫 tunneling 哈，就是隧道法哈，隧道的这种方法。那 dual stack 就是其实要介绍一会儿了，但是我概念上讲，就是我把两个这个protocol 的这些 stack 哈，等于是
中间经过 gateway 来做转换，中间经过一些转换的时候，用 gateway 或经过程式啊，经过软体我来做转换，然后让你这两个并存在这里，然后再那稍微麻烦一点啊，就比较麻烦一点。那但是它有很多细节啦，那我不详细的谈了。我们再来看 tunneling 的 approach， 我们这边因为 tunneling 这个技术哈，常常用到哈，在安全的时候也常常用到，就是我们进隧道啊。怎么进隧道呢？我们当 IPv4 跟 IPv6 这两种 router 或事实上现在 router 几乎全部都 support IPv6 了，没有的。那但是有的不 support， 就我说都几乎都是，但有的不 support， 而且有的这个就假设你两端我们都用 IPv6 了，就我们在然后辅大都有在 IPv6 address， 那另外我们在这个或国外什么地方，我们的姐妹学校、啊、都有 IPv6 address。 我们两边要沟通的时候呢，那中间经过的 router 是 IPv4， 那怎么办呢？那就是我们的这个 tunneling 的意思就是说，我把 IPv6 的 datagram 呢，这个蓝色的这个部分、啊、当做 IPv4 的 payload、啊、这个概念你大概就一听就了解了。对，我们 IPv4 我们没有办法一下子让所有人都能通通这个讲同样的 language 都认识，那我还让你们讲这个过去的这个 language 旧 protocol， 但是我把新的东西呢放在你的 data 的 payload 里面，看不懂没关系，我把它放到你的 payload， 那这边再帮你加上这个，那这怎么运作呢？啊，这加上原来的这个 header， 基本上这就是 tunneling 的概念 ，tunneling 的观念就这样做。所以 IPv4 的 header 啊，the source destination address 等等，然后 这都摆在这。那 IPv6 的呢，等于就摆在后面。但是它是，所以 IPv4 diagram 就 IPv6 diagram 这个样子。那好，那这个图就告诉你它怎么运作了哈。这个 physical 的这个view 哈。那 logical 的 view 哈 ，physical 的 view 呢，是我们先看 physical 的 view 好了哈。